心到在南投发生了一起死亡车祸。13号晚间，八卦山139县道上，一辆轿车左转时没有礼让直行车，和对向高速直行的机车发生了碰撞，骑士重伤昏迷。而有一名休假的消防队员恰巧路过，是赶紧协助救援，但最后骑士还是送医不治。夜晚时分，轿车左转准备进入巷弄，而对向的红牌重机高速行驶，迎面撞上轿车，剧烈的撞击力道让重机零件四散，冒出阵阵白烟，一片混乱，还差点波及后方驶来的车辆。第三台差一点撞。回到现场，只见汽车严重凹陷，骑士的安全帽还留在原地，画面相当惨烈。事发在13号晚间，南投市八卦山139县道上，一辆轿车转弯时没礼让对向的直行重机，导致高速行驶的骑士反应不及，重重撞上。OK 哦，帮我照灯光好不好？谢谢。猛烈的撞击导致骑士重伤，车祸当下一名休假的消防员恰巧经过，赶紧加入救援行列，协助骑士送医。还有微弱的呼吸啊，然后因为没有器材，所以就先判断他的生命真相，然后等到救护车到达的时候，帮助学长一起把那个患者固定。警消奋勇救援，但重机骑士依然不治身亡。警方表示，139县道山区路段时常发生车祸事故，呼吁民众减速慢行，落实礼让，避免再发生憾事。记者郑如晨南投报道。